别，冰儿，你放下！你今天若是把他活活打死了，那咱们公府不得落个暴虐专横、为富不仁的名声吗？夫人所言极是，你不必在我们二人眼前演戏。你知道我们不是心肠歹毒之人，他母女二人虽然胆大包天，但倒也罪不至死。你以为我们俩会把他们活活打死吗？孩儿知错了，孩儿也深知此事非同小可，父亲母亲又在气头上，才不得已出此下策。岳母得罪了，你受委屈了。你先。父亲母亲，熊希若的身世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我是担心父亲母亲不肯接受他的出身，迫不得已才逼他说下谎言，还替他编造了江宁知县之女的身份。这次岳母突然被请入府，我们毫无准备，才逼迫岳母同我们一同圆谎。与其说此事源于岳母，不如说是源于我自己。是我非要娶熊希若为妻，才造成了今日的后果。父亲母亲若是要责罚，就请责罚我一人吧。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姑父姑母，此事本没有如儿说话的份儿，但如儿见表哥宅心仁厚，虽被这母女诓骗至此，却还在为二人开脱，如儿看在眼里，实在是不忍心。如若就这样轻易放过他们母女二人，那表哥岂不是白白受人摆布？表哥是何等人物，姑父姑母又何其贵重，如此重罪，岂能轻饶？那照表妹的意思，该如何处置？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死罪倒是可免，但至少也应将二人发配流放，此生不许踏入云瑶城。你口口声声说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将一个老人和一个孕妇流放，与处死何异啊？那就将他们贬为奴籍，永世为奴。熊希若怀有我李家的子嗣，你是想让我李家子孙永为奴籍吗？如儿不是这个意思，如儿欠考虑了。如果二者都不妥的话，那至少也应将二人发送至府衙，严加办理，秉公处置。荒唐！我堂堂公府的事情，我自己家的事儿，还轮不到府衙来管。你是嫌我们家丢人丢的还不够，要让全城的百姓来看我们家的笑话吗？姑母恕罪，如儿不是这个意思，如儿也是关心表哥，实在不然表哥亲月受此玷污，才口不择言，还请姑母恕罪啊。表妹的意思是一心为我着想啊。如儿自幼与表哥亲厚，自然是处处为表哥着想。你既为我着想，那为何知道了希若的身世之后，不先告于我知晓，而是大张旗鼓地闹到父亲母亲面前？我怎知表哥会不会听信于我？够了，如儿，我看你素来稳重，办事也有分寸。你查探揭发此事，我当你是关切你表哥，但是现在看来，你为了这件事情费尽心机，连我们李家的体面尊崇都不顾。你这是要闹个鱼死网破的意思吗？姑母，如儿真的不是这个意思，请姑母恕罪啊。如儿尚且年轻，不谙世事，不懂得其中的利害关系，但她也是好心，毕竟熊希若一事事关重大，如儿只是一时心急罢了。大哥说的对，咱们今天审的是此母女，又不是她。如儿，你退下去吧。谢姑父姑母。公爷息怒，此事交给我来处置。好。
少夫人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阿娘，少夫人，阿娘，少夫人，少夫人，少夫人，阿娘，阿娘，阿娘，少夫人。希若她恐怕会生气一段时间，你一定要让着她一点儿。保重。哎，阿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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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干什么？我要去找我阿娘！不能去，不能去！阿娘，阿娘，关门，关门！少夫人，您保重！阿娘，阿娘，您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阿娘，你为什么这么狠心，不让我去送我的阿娘？为什么要让她这么屈辱的走？你放开我！从今以后，阿娘，你就是李府的少夫人，这院墙外的生活跟你再也没有半点关系。记住了，你已经跟你娘亲断绝了母女关系，她再也不是你的娘了。为什么如此狠心？阿娘，你做出这副样子给谁看呢？连最基本的礼数都没有了吗？我只是为自己的娘亲伤心，你还敢叫她娘亲？她本就是我的阿娘。你倒是挺有骨气呀！我让你和她断绝母女关系，那是为了保全你，你别不识好歹。母亲，希若也是刚得知此消息，一时难以接受。给我住口！都是你干的好事，居然帮着他一起来欺骗我和你父亲，还好意思替他求情？一切都是孩儿的错，孩儿。熊希若，只要你亲口向我保证，今后与一房之人断绝一切关系，在这个世上，除了我们李家人之外，没有任何亲人，我和公爷可以既往不咎。我无话可说，我还有阿娘，但被你们赶出去了。我们平日里待你不薄吧？想着你是受苦落难之人，即便你和冰儿没有婚配，就有了孩子，做了不合礼数的事情，我们也不曾计较，真心实意的接纳你。而你呢？你一直都在欺骗我们，还怪我们狠心拆散你们母女。阿娘把我捡回驿馆，一手把我养大，我熊希若不可能不认自己的娘。不如，你们现在就把我赶出府去，好让我跟阿娘团聚。反正这个少夫人，也不是我想当的。我真想告诉你们，我说过的谎话还不止如此。熊希若，岂有此理！
如此说来，我们一直把你当作家人，而你从来没有把自己当作是李府的儿媳，是我们一厢情愿，白疼你一场了，是吧？母亲息怒，虚弱只是一时气话，她绝……夫人，阿娘对我有养育之恩，我是万万不可能跟她断绝关系的。但是我的确说了谎，罪不可恕，任凭夫人处置，我绝无二话。惜若甘愿领责罚，任凭夫人处置。好，那我就把你关入寒铁堂。什么时候想好了，什么时候再出来。母亲，寒铁堂常年空置，年久失修，冷僻荒芜。惜若她怀有身孕，实在是不宜住那种地方。就是你一味的宠溺和袒护，才惯得她一身臭脾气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再袒护她，你现在就给我休了她，给我娶一个正儿八经的大家闺秀回来。来人，在，把她押下去，关入寒铁堂。是。梅香，你撤下吧，我不吃。少夫人，你已经整整1日不吃不喝了，这样下去身子怎么受得了呀？受不了正好。少夫人，您不要说这样晦气的话。大公子其实一直都很关心您，还为了您去和公爷求情，被狠狠责罚了一顿。您多少就吃一点吧。当初都不允许我送阿娘，现在却在这虚情假意替我请罪。大公子，少夫人她……梅香，你退下吧，我都说了我不吃。吃一点吧，别饿坏了身子。我不需要你管，你走吧，我不想见到你。岳母是不会想看到你这个样子的。你不配叫她岳母。惜若，这是我留你在李府唯一的方法。唾弃自己长大的驿馆，不认自己的阿娘，你让我留下来的方式，就是让我忘恩负义吗？惜若，对不起。你若真的喜欢我，就放我走吧，让我回去找阿娘。我从未在她身边尽过孝道，也没有让她过上一条好日子。如今这把年纪了，还受了这么大的屈辱，我却只能关在这里，眼睁睁地看着阿娘离开，甚至连一声阿娘都叫不了。父亲母亲这样对我，无非是为了一个根本就不存在的孩子。我若是告诉他们，我根本就没有孩子，
他们会不会就放我出李府？我是不是就可以离开李府，回到阿娘的身边？不是因为孩子，至少我不是。希若，我恳求你，为了我忍耐一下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你跟岳母永远的分开。只不过现在在风口浪尖上，我不能再去替你跟岳母求情，否则只会更加激怒父亲母亲，结果也只会适得其反。只要风头一过，我立马从中转换。父亲母亲并不是不通情达理的人，我相信时间长了，他们一定会接受岳母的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当真？相信我。回夫人，梅香说，自大公子走后，少夫人终于吃了点东西，但还是整日郁郁寡欢。寒铁堂幽暗湿冷，长此以往，老奴担心少夫人的身子恐怕受不住啊。那他就没有什么话让你带给我和老爷呀？没有。哼，没有，真是死倔。那就由他去吧，下去吧。是。哎，你让梅香给他准备一些御寒的东西。是。然后准备一些热饭热菜。去。是夫人，老奴这就吩咐下去。夫人真是心软之人呐。什么心软啊？他要是再不服软，我就关他一辈子。我倒要看看是他的骨头硬，还是我的心肠硬。切！我都快烦死了，你还在逗这破东西！哎，夫人消气啊！哎呀，其实呢，希若也不是故意跟你置气。你想啊，他阿娘把他捡回来，含辛茹苦养大成人，这种恩情可比亲生母亲还要深重。换做夫人你，让你跟这样的母亲恩断义绝，你会答应吗？希若要真是忘恩负义，为了享受荣华富贵置亲恩于不顾，那她才真不配做我们李府的人呐。那我话已经说出去了，是他梗着脖子不肯服软的。那怎么的？让我向他低头？那咱们公府的颜面，我这个婆婆的脸面不要啦？哎呀，夫人莫急，船到桥头自然直，事情总会有转机。哼，你就知道说一些没用的。哎，你告诉我，怎么个直法啊？难道真的让他在那个破阁楼里面生孩子呀？哎，夫人，都深夜了，不宜饮茶。那你说，有什么好主意啊？我听冰儿说啊，希若阿娘不但收养了希若，还收养了7、8个女孩子。一个妇人没有丈夫扶持，含辛茹苦抚养这么多孩子，这样的人应该算是难能可贵吧？真的？那如此说来，她这个阿娘还算有大仁德啊。当然，云瑶城里出了这样贞洁慈爱的妇人，我们作为一方之主，应该褒奖宣扬才是。老爷的意思是，在城中宣扬她的善举？不但要宣扬，本宫要为她建一座牌坊，标榜其贞洁慈爱、仁心仁德。不但要妇人们效仿，
还要让那些富商巨贾、官宦人家好好看看，一个穷苦妇人尚能如此，他们有什么脸面坐于高庭之内，把百姓的疾苦置若罔闻？我们云瑶城要是多出几个熊夫人这样乐善好施的人，不知道会少多少孤儿乞丐，何愁不能人心安泰，百姓和乐呀？老爷说的太对了，我们公府呢，是云瑶的官宦之首，万民表率，是应该带个头的。哎，老爷，要不然咱们安置几所专门收养弃婴幼儿的慈幼所，你说怎么样？太好了，这件事就交给夫人去办。我还是有点担心啊。你说她阿娘出身一方，我们公然表扬她，会不会遭人诟病啊？哎，正因为她出身一方，才能显出我们公府一视同仁的气度啊！这不正好也安了奚若的心吗？她若知道我们不但没有惩罚她母亲，反而加以褒奖，她那脖梗子自然也就软了。哎呀，看来老爷为了安抚儿媳，真的是煞费苦心呐。哎，我这不也是为了解除夫人你的烦心事吗？我这样做，当然为了夫人，为了李府的声誉，为了云瑶的百姓啊，正可谓两全其美，一举多得。真的是好话，都让你说尽了，老爷。深夜不宜饮茶。